今天遇到了一台机器会出现一个问题，叫做 General Alarm。那这个问题一直到目前还是找不出原因，因为它一开机的时候就会出现 General Alarm， 然后它的那个机芯的部分就会直接升到最上面去，然后它荧幕就是秀 General Alarm。那这个问题到底是什么？现在还要再看一下到底什么问题，因为这边有去把锅炉也换过，保险丝也换过了，然后它后面的那个加热的马蹄铁也换过了，那还有泵浦也做换过去测试，但是都是没有用的。那还现在最后一个就是剩下 PCB 板的地方，主机板的部分，因为可能这个跟它的逻辑有关系，那等会再测试一下 PCB 板的部分的状况是怎么样。因为这个怎么问题，它这边怎么按都不行，都没有任何的反应，因为那个机芯就是直接上去。所以说这个问题是非常复杂的问题，还要再看看到底是什么样的状况。现在我拿了另外一台机器同款型，那我们来测试一下它到底是不是主机板的问题。然后这边一开机就可以看到说它现在正在热机了，然后热机等一下。那跟那个另外一款就是一直遇到的问题，就是说一开机的时候它就出现 General Alarm 的意思。完全就没有任何动静，也不会去热机。那这边一开机的时候，它就在热机。那全部的那个机器里面的一些构造、一些东西，怀疑有问题的部分都已经做一些替换过，但是还是没有办法排除这个困难。那现在就是说，剩下最后一个的问题就是它的那个主机板的部分，然后等会要把这一个的主机板，把那一台的机器的主机板拆到这一台这边试试看，会不会一样出现 General Alarm 的状况。可见得现在这一台机器是完全没有任何的问题的，因为它现在是可以开得了机。那现在等会就是把这两个的主机板做一个替换，测试一下说这一台的问题的是不是就是主机板造成的问题。现在就要把它拆主机板做测试，看看是不是这个的问题。现在我这边把这边拆好了哈，然后装在这一台机器上面，然后等会再测试一下，它这一台机器的主机板是不是就是如想象中是不是就是不行开机？那我们等会再测试一下。好，现在我开机了，看看是不是可以正常开机。好。一样是现在热机，现在就看看到底是不是主机板的问题造成不能开机。好，可以开机了，所以就现在在开机中，也就是不是主机板的问题，因为刚刚人们假设是不是主机板的问题造成它的那个 General Alarm 的情形产生。那现在终于已经把那个主机板要换过来了，但是问题是现在这一台机器是可以开机的，但是把同样的主机板装到这一台机器上面来讲，它就是不能开机，它就是出现 General Alarm 的状况。所以说现在问题还是没有办法找出来到底是什么原因。等会再把这个主机板再装回去看看是不是还会出现同样的状况。现在我已经重新拆了，然后又重新装好了。我现在在测试最后一次，是不是它这个主机板可不可以运作了吼？真的不行的话，就是没办法解了，因为所有的零件我都换过了，就是不行。好，看刚刚在右边这一台机器测试的时候，这个主机板是可以运作的，它不会出现任何的异常的那个讯息。那我现在又再把它装回去这一台机器，因为原本是怀疑说是不是主机板的问题，真的也是没办法，因为又出现General Alarm，所有的零件我也都换了，还是出现这样子的状况。因为一般来讲还没有开机的，还没开机的时候，机芯应该是在下面的，而不是像这样子一开机的时候，它机芯就直接跑上去。然后荧幕就出现 General Alarm， 然后你怎么按都没任何的反应，
完全没反应，完全没反应。好了，无解了，谢谢。